我花了1年时间，用植物把我们家从这样改成了这样。现在家里已经一点改造的空间都没有了，我只能去粉丝家改造了。他说他们家住在广州塔，这应该很好改吧？我的天呀，妈呀！我目测可能1棵竹都放不下，不过还好阿宅给了我2000块钱预算，当成自己家。这个家的钥匙啊，自己炒。当成自己家是吧？先找2个野男人回家，帮我把燃气管道拆了。阿宅的阳台很小，想要养满植物，只能利用竖向空间的神器洞洞板。这个洞洞板是我特别定制的，刚好可以把燃气表卡出来。再定制一个燃气表遮挡箱，这面墙就变得很工整。这个难搞的猫砂盆死角也不能放过，量好尺寸，和木材师傅沟通了2个多小时，终于做出了一个异形小桌子。太完美了吧！猫砂盆放进去绰绰有余，还能收纳杂物。不过这个时候的预算，喂阿宅，就是我想问一下，我们那个预算还能再加一点啊？真的不行了，土克，你想想办法嘛。那我就只能把你的家拆了。阿宅家厨房的老菜板应该没用，给我种植物正好。菜板上打俩钉子，用水苔球包裹，鱼线缠绕几圈即可。叶蝉竹芋和花叶常春藤都是便宜又好的选择。试管里插一些从外面掐来的爬藤植物。最后我把家里的皇冠鹿角蕨搬来，这样整个植物群落就有了视觉中心，绿意盎然且不会杂乱。阿宅是一个典型的植物杀手，这种废弃的红桃盆我们可以用麻绳拯救，用热熔胶把麻绳和桃盆贴合，再缠上一圈从剪掉的蕾丝。你看，麻绳花盆种上植物，不仅高级简约，关键还很省钱。这几天买快递剩下了不少纸壳板，我们用纸壳板剪出叶片的形状，同样用麻绳不断来回缠绕，并用热熔胶粘死。最后让猫猫来帮你完成收尾工作，龟背竹猫抓板、鹿角蕨猫抓板就完成了。它们不仅造型美观，让猫猫为之抓狂，关键是很省钱。用捡来的木棍可以做成巨大的植物攀爬天梯，把它悬挂在下水道管道的顶部，底下种一棵会攀爬的异色山药。过上几个月，这里就会出现山药壁画。其实呼呼和牛牛的口粮里也有山药，很多宠物天生就爱给自己开方子，吃完肉还喜欢去野外神农尝百草。呼呼的霸服猫粮里，除了猫爱吃的新鲜肉骨内脏，还添加了由山药等6味食材组成的植萃配方，专供消化吸收。这个配方还是和南农大一起研发的，帮助猫猫不偏食，更护肠胃。阿宅家阳台闲置的晾衣杆上，如果种上一点垂钓植物，就可以很好的把宠物厕所区和人的活动区分割开来，又不占地儿，还很省钱。我们最后用闲置的木箱子，真的是干什么？是不是把我们家外拆没了吗？在阳台的另一侧搭出了一个有包裹感的角落，放上植物，人坐在里面看书喝茶，就有了被环绕的森林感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也创造了更多的隐形收纳空间。阿宅家其实除了这个阳台真的很美，客厅的照片墙，被打通的厨房传菜口，你在任何一个地方都能感受到他们一家5口浓烈的爱。我用阿宅儿子废弃的小吉他改造成了一个能容纳一家5口的微景观。这把吉他也是阿宅家爱的缩影。脚真的，你们定制的好好呀！很多人说植物是一种美丽的空间装饰，但我认为它们是种无声的情感纽带。植物悄悄扎根的角落，就是家会慢慢升温的地方。